八日，欢迎回来。谢谢。民进党北市议员梁文杰脸书还跟着发文说，应援秘书长轰烈一声一路好走。然而这贴文发出不久，随即遭到删除，因为事实消息证实是虚惊一场。 立委管碧玲澄清林议员仍在治疗当中，强调这都是误传。接着又发一篇贴文称误传病逝对当事人跟家属都很残忍，也希望医院的治疗方法可以发挥功效。就连林议员的粉专也转发贴文，证明人没事，打破传言。那现在的状况就是在接受医院的一个治疗当中啊，病情的部分呢、啊、就可能就不便来奉告，就大家都好朋友了。那现在正在跟。 啊，病魔缠斗中。而林议员也当过同事的陈明文，还在脸书PO出两人合照为林议员集气。其实林议员去年八月才就任驻台代表，短短一年就因为健康因素返台。他曾发表声明说，在今年五月就感染大肠杆菌，身体相当不适，体力也不堪负荷，所以最后才向总统请辞。但据悉，在出发前，林议员才动过手术。以前在立法院，我们都在参委会，他是一个。 相当不错的一个人，很认真。他以前当过环保署长，他的回答立法委员的态度做法，其实值得苏贞昌学习的。就连对手阵营立委听到也很震惊。根据了解，林议员尝试新的疗法，持续对抗病魔，林员病重的消息，朝野都相当关心。 TVBS 陈旭玲、蒋台北采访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